欢迎持续收看这新闻大白话，感谢您在周日的下午跟着我们一起来讨论国际局势。那么这节加入我们的来宾包括了文大国际所的教授邱毅邱委员，午安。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我们前舰长黄娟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以及我们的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聂教授，午安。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我们持续的带您关心这国际到底发生什么事了。我们带您看到的是中日关系好紧张，但是现在中国驻日本大使发声，日本现职领导人背逆潮流撞上南墙。人民日报就讲了，今天呢，这个中国驻日本大使吴江浩署名的文章，坚决维护一个中国原则跟战后国际秩序。那么吴江浩就说了，今天的中国早就不是当年的那个中国，中国政府跟人民捍卫国家主权、领土完整的决心是坚若磐石，不能够阻挡。妄图走历史回头路，用武力介入台海，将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会遭到迎头痛击。这是他的署名发文。而现在呢，大陆的外长王毅呢，会晤了英国国安顾问，重申一中原则，甚至还期盼共同捍卫二战胜利的成果。那么呢，他希望英方继续坚守一个中国的原则之外呢，跟陆方共同捍卫二战的胜利结果。之前还跟法国总统外交顾问通话，也是讲到了一中原则。最见得现在大陆对这个议题，他们非常的重视。那么现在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难道是甩锅了吗？有日媒就报道了，他说呢，高市在国会参加了他就任后首场的党首辩论。当呢野田佳彦就高市答辩的真实意图提问时，他给出的回应是：因为我就被问到了具体事例，所以我当然就如实作答。有人就说这样的说法是不是暗示当时提问的在野党议员才是该负责的人呢？所以才会有这个甩锅一说。但我们现在带你看到的是，日本学者就说了，在这一次的争端当中，日本显然有的筹码更少。尽管日本试图争取美国跟其他国家支持，但也无法从根本上化解继续扩大的外交摩擦，甚至就连韩媒中央日报就讲了，高市的台湾有事，日本不排除发动集体自卫权的发言，对美日关系投下了阴影。那么呢，他说呢，重视中美叫贸易谈判的川普直接介入了这个问题，高市政府今后应该得兼顾着对日美关系的影响，难度越来越高了。民调显示，认为日美关系良好的日本民众比例已经开始下降了，有70.8%的民众呢是认为了双边关系良好，比去年还下降了14.7个百分点，这个数字是自2008年以来的最低值，这是不是一个警讯呢？而现在高市不认错，日本民间的神经是不是也开始紧绷了？朝日电视台是这么分析的，为什么中国对日本如此强硬呢？他们说有一个记者跑到中国的超市看了中国超市的价格，说一瓶水原来是2块钱，现在只卖1.5块了，花3.17元就能够买店里的某些东西，随便吃早餐要吃多少都可以。反中的教授甚至讲到了，这是因为中国正陷入了通货紧缩，人民困苦，所以不得不对外展示强硬的形象。现在也有网友在认为，这个是不是造谣呢？那么带你来看到是现在抗议民众在东京西宿的街头，他是怎么讲的？我们先带你看看这个片段。朝鮮人この戦後社会で戦いを継続してきた人たちと今こそ日本の労働者階級が結びつく時です。さあ頑張りましょう。頑張ったらこの国をぶっ潰すことができます。これしか私たちには生きる道がありません。頑張りましょう。好，可以看到这段影片是在东京的新宿街头。那么民众抗议高市早苗的言论现场，因为现在中日关系真的好紧绷。就在这紧张之际，没想到日本的国脚竟然还拿出最后日本兵的照片合影。那么呢，这个布莱顿青训学院在官方 X 的账号上上传这3张跟小球员的合照，没想到其中突然出现了日本皇军成员的照片，引发中国大陆网络强烈反弹。他们就随即道歉了，他们就说冒犯中国俱乐部表示深深的歉意，绝对没有冒犯之意。
只不过现在是不是持续施压呢？日媒说，大陆的航司12月打算取消大约900架到日本的航班，这个数字是2天前的3倍。日本国际机场跟观光业已经开始受到重创，很多的产业也表达了相对来讲的忧虑。那现在零麻烦的新加坡会不会成为中国游客的 B 计划呢？因为日本已经被冷落了嘛，那么还是有很多的中国大陆民众很想要出国，所以现在是不是选择新加坡变成他们去日本的 B 计划选择呢？我们先来请教一下邱毅委员，委员你怎么看这个大陆目前呢有很多的官员都直接讲到了一中原则这件事情？大陆官员这一次对日本可以说叫新仇旧恨一起报，尤其这一次高市的讲法涉及到了中国的内政，所以他们更不能容忍。而基本上现在连日本的政界私底下都在谈，说高市最后一定会下台。那取而代之的有2个人选，一个是小泉进次郎，另外一个就是曾经被麻生逼下台的石破茂。所以他们2位呢，现在也都在观望之中。而大家认为最后要使高市下台的最重要是2股力量，一个来自外面，一个来自内部。外面那个力量叫做川普，因为川普觉得我都已经打电话给你高市了，很礼貌的、很客气的、很软性的敲打你，你还不上道，还那么倔强。好，那至于现在还挺着高市，可是无奈的说，生了孩子就得养的麻生太郎，现在在福冈也几乎每天都找他的政界的朋友在商量，看怎么决定高市的未来。高市啊，基本上他现在为止仍然很硬，没有任何要道歉、要改口，甚至准备下台的打算，没有。高市呢，为什么现在仍然那么硬？2个力量让他觉得他是坐得稳的。第一个，他的民调很高，因为就日本的大和民族来说，他受不了啊，他一直觉得他高中国人一等啊。可是在2010年以后，中国大陆的经济总量就超过了日本，而且中间的差距越来越大，这是日本人很难接受的。所以日本人一谈起中国总是酸酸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高市敢跟中国对干，当然会激励民粹嘛。所以很多不知道后果严重的年轻人，现在都把高市当成抗中的偶像。所以这么高的民调，高市认为说，他如果这时候道歉了，如果软化了，他的民调会崩盘，他会死得更快。好，那第2个支撑高市的，就是他认为右翼一定会挺他，而他认为他右翼的理想之路才刚刚起步啊，后面还有无核三原则啊，还要让这个日本的自卫队改成国防军啊，还要让日本修宪啊，成为正常国家啊。所以高市认为这条路还漫长得很，他认为右翼一定会挺他。好，那高市为什么那么相信这2个力量？他难道不知道民意如流水吗？他难道不知道政治上很多东西风云莫测，随时会改变，随时会转弯吗？那是基于高市有2个性格上的弱点。高市第1个性格的弱点，高市这个人度量很狭窄，有仇必报，很多事放在别人的眼里头，觉得道个歉就结了嘛。高市不是，高市他会耿耿于怀啊。我们台湾人讲一句话，这好人没用，这拍人没大。高市就典型这种人啦。所以刚才这个主持人不是提到了吗？高市在第1次与党首辩论的时候，野田佳彦那一场辩论，高市就甩锅啊，甩锅给立宪民主党的干事长冈田啊，说因为冈田问的太具体了，所以他照实回答。
这不是更捅了马蜂窝吗？你既不承认错，你又甩锅给冈田，而你问的人是立宪民主党的党首，你甩锅给他的干事长，那你不是等于在羞辱整个立宪民主党吗？立宪民主党是现在在野第一大党啊，有将近140多席的席位啊，你这马蜂窝又捅大了啊！第二个，你这时候想要温和的、缓和的回答就算了，你又去扯旧金山合约，要提出台湾地位未定论，那你为什么不扯1972年中日的联合声明？或者更早一点去谈波茨坦公告以及日本天皇降书，所以大家觉得你高市就是捡对你有利的，然后再胡扯，所以就产生更严重的问题。好，那么再者，第二个，高市的见识浅薄，没做过外务大臣，也没做过防卫大臣，他到现在为止不了解地缘政治的复杂性，他甚至认为今天的日本跟以前100年前一样的强大，可以碾压中国。但是事实上，他完全错了。今天的日本已经远远的落在中国之后了，而且高市又不知道日本的经济既面临通膨，它的举债情况更严重。日本的负债是 GDP 的250%啊，所以殖利率非常的高，最近又提高了，造成利息支出非常的多。所以日本的财政赤字很难解决，又推升了通货膨胀，你还敢笑中国大陆通货紧缩？你日本的通胀问题就无法解决啊！好，那我们持续来请教一下聂老师，老师你怎么看现在日本民间的声音到底是怎么样？因为毕竟中日关系紧张嘛，那么很多赴日的航班都取消了，对观光来说是不是冲击真的不小呢？你这个主持人问对人了，因为我常去日本，每个月都会去。那么新宿街头，尤其那个南站啊，新宿那个 JR 南站啊，几乎你每天去啊，都会有那个政治，就是有政治声音在那边发生，就是像刚才那个街头这个样子。最主要就是这个地方哈，在这个新宿南地方。那我每次路过都听到不同声音，它有左有右，就是刚刚讲右派。那的确啊，他们有一些右派的人士，他当然会一直始终的去支持这个高市嘛，很清楚的。我们都知道，全球其实从川普开始，大家都知道现在是保守主义啊。成了这个政治主流哦，你会发觉他们右派的确，为什么他这次高票？当然这是有原因的，就是因为的确在那个地方他们有一些反中情绪。不过我现在必须讲，有左就有右嘛，哈，抗中的反中情绪没有错。在之前我也听到很多在骂中国的，我听到好几次声音了哈。那我也是好奇嘛，可是你知道这一次呢不太一样，因为不是所有人都是一面倒，还有另外一面的人，有2种因素的人会反高市，反到极点。第一个，为了生活，我们是要保命，我们要生活的，你会让我们越来越节节败退，我们的经济，我们的政治氛围，我们会越来越糟。我们要生活，你这样惹事，我们对我们人民有什么好？这第一种。第二种就是早期就有一些反军国主义，也就是反军国思想那些。当时呢，从小学教育就要去这个东方拿大苹果，要去攻击中国，这些也有反派这些声音的这些人，其实在现在有分化2块，有一块很认同那个军国是错的，这些人也会反高市，所以这些力量会越来越多。我现在讲一下哈，上位者为君者，你一定要深谋远虑嘛，你要谨言讲话，跟下面一步叫慎行啊。你现在行动还在，你言已经讲错了，你还不慎行，我跟你讲会出问题。我觉得他出2个大问题，第一个是情势的误判。其实误判最少3样东西。第一个，他以为一上来以后就常常见到川普也来，就是跟互动的这么的良好。当然，不管是川普只是要你当提款机啊，要你帮他做这个所谓的制造业，重点是每次相处一高一低的，好像兄妹一样或父女一样的那种感情，他觉得我有底气了，我可以做事了，这是误判，严重误判。你知道，川普打电话给他就说：“你搞清楚啊，你不要再惹事了。我现在中国对我这么重要，我还有很多谈判要的东西，你怎么可以惹事呢？”你知道，川普心中也不爽，你知道，前有泽伦斯基，你现在有高市。当然，我们也怕台湾或者其他各地的领导人将来是后又有追兵，让川普也有困扰。第二个误判很重要，就是台湾是重中之重，就像他们讲的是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我说不好听一点，你先讲琉球有事，中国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你菲律宾有事，中国会惹到他，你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你要知道台湾是什么样的重中之重，过去有历史伤痛是多么的伤痛。最近你看很多的爬文，你可以看到东北一堆说多少尸骨翻出来的，都是因为这件事告诉
的中国人的民族情仇说，我跟你讲，我们的民族情仇曾经被日本人是怎么样的屠杀，怎么样的破坏。我们这一次啊，让我们的枪上膛了，可以师出有名了。我最后要讲一个，就是所谓的 timing， 他们讲得很清楚嘛，就是说现在的中国真的不是过去的中国，空海路都已经到一定的位阶。到最后我还要讲一个，就是解读的误判，我很快讲一下，因为旧金山条约我去了解了一下，它就是当时的一个对日的和平条约，在1951年9月8号开始签署到1952年4月28号。各位想一下，当时的年代是国共刚好分开，台湾的国民政府到了台湾，在那个时候是讲不好听的确很难讲，台湾真的是政治未定论。可是你要知道，是因为有一个中华民国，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刚好把大陆占据之后的两方，在这个和平条约的时候很难谈，所以在第2条的时候讲得非常清楚，朝鲜那独立，放弃台澎所谓的西沙群岛、南沙群岛，是放弃说这个东西是因为质疑，它一定是要给回，不管是哪一个中国。而不是所谓的这个，好像这个国际秩序就是这样很清楚的，国际间49个国家都知道，将来就要回归中国的，所以你这个解读完全错误，利用这个政治未定论你就错了，这个是因为当时的时代的问题。好，我们持续来问一下舰长，舰长，我想问一下，你怎么看在这个中日关系紧张的时刻，竟然还有国脚，日本的国脚拿日本兵的照片？从这个国脚你可以体会一件事情，日本人有很多人是非常恨。为什么我们日本今天不是一个正常的国家？在2战的时候，他们从北方四岛、朝鲜、中国一路打了整个南洋，只有印度跟澳洲不是，其实全部都是日本人的领土。所以他曾经是一个他认为非常伟大的国家，可是到今天为止，他的国家不是正常国家，他是一个叫做自卫队。那因此有很多日本人讲说，那我是不是能够成为一个正常的国家？像这个国脚表现这样，他不是一个愤青哦，他是有国际知识观的哦。他不单是国脚，他在英超打球，他拿了这个最后日本兵是在投降以后，他还藏在那里面，藏了28年，杀了130个菲律宾人，这是日本人心中的英雄，所以他们希望变成一个正常国家。那正常国家要怎么做？其实我相信高市都有，我要增加预算，我要变成一个正常军队，甚至我要有核弹。那你有一个理由啊？你有什么理由呢？那你有没有发觉？赖清德为什么要增加1.25兆的特别预算？不是国防预算，特别预算，因为27年2027的时候，老共要打来了，所以他一定要有一个理由，就我们好危险呐，你知不知道？所以我们要这样做。那高市他想要转变的时候，增加军费，甚至有核弹。我问你，高市的理由是什么？我们好危险呐，为什么？因为北韩要打我吗？北韩才不会打你呢。北韩想打的是南韩，因为南韩要打你吗？你不打南韩就不错了。中国5000年也没有打过你，那个元朝不是中国的华夏文化，所以他怎么办？他就说了一个：北京一定打台湾，打台湾就是我们的事。因为他已经当了9届的众议员，他怎么会不知道这个事情的影响的这个重大？那是非常严重的。而且第二个，所有的领导人就是要有战争我都尽量躲。哎呀，说你不要找我吧，不要找我，这别人的事。只有他在引战，你们想过没有？他为什么要引战？他就是像赖清德那个心情，告诉全日本人民，你知不知道我们是很危险的哦？你以为你很安全吗？北京打过来，我们就会跟着打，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增加军费，要甚至有核弹转变成解放军，不是自卫队转变成正常的国军，让我们成为一个正常的国家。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带您继续讨论国际情势。回到新闻大白话，持续带您来关心中日关系紧张。那么现在双方都有新动作，我们在看到的是大陆再提琉球接日本的昌巴吗？那么现在呢，名誉琉球国王树，那么现在在大连演出了。那么当然了，他们就揭示琉球曾经是中国的藩属史实。那么长期从事了这个相关研究的旅顺博物馆，他们的副馆长韩行芳认为，这一时呢，他最揭示的是琉球是曾经是中国藩属的重要史实，也为研究琉球历史对日本其侵略的
历史提供了重要的印证。那么现在也有一说是说，是不是把这个惨剧美化成殉国呢？这样的战后纪念碑是谁的耻辱呢？这个在中国的网络上频频的在传说，在杜加夫岛呢竖着一个纪念碑，说呢就有315名的琉球居民宁死都不受美军屈辱，那么集体轻生。但是真相真的是这样吗？有一说是说，1945年美军登陆冲绳岛的时候，日军的败局已定，担心当地人会告密，所以他们干脆把手榴弹塞给了居民，用欺骗跟威逼的手段导演了这场戏。所以现在呢，有中国网友就在质疑这个纪念碑的事实存在性，到底是不是真的有这件事？好，那么解放军给警告，难道现在要开战了吗？解放军呢，他们是说呢，告诫日邦不要倒打一耙。那么，总共他们指出的日本及台海制造危机，重走这个军国主义的老路，严正要求高市早苗收回言论，回到中日建制文件承诺上，不然最后呢，可能只能落得可耻失败的下场。那么解放军呢，他们是警告日本不要大打一耙。那么中国常驻原子能机构的代表李松就说了，如果日本想重回这老路你修无核三原则，背弃和平发展的承诺，破坏战后国际秩序，国际社会是绝对不会允许的。有中国网友就说了，现在呢要怎么做呢？第一步，用中程飞弹日夜不停轰炸日本的重工业基地和机场，瘫痪军事补给，同时封锁台湾跟宫古海峡，切断日本的战略物资运输，甚至对琉球群岛发动了进攻，完全占领日本本岛以外的所有岛屿，当作跳板。最后，日本海军完全歼灭之后，开始登陆日本的完全本土，这是中国网友他们自己的这个献策。那么现在发火箭弹向100公里外的敌方目标猛冲，中国也展示了他们超视距的打击针对岛礁作战。我们那里看到的是，解放军集结了数十辆远程火箭炮，实拍一发火箭弹向100公里外的敌方目标猛冲。中国展示超视距的打击针对岛礁作战，不按牌理出牌，巡航导弹发射全流程第一次曝光。那么现在驻日的美军也有动作，他们大象漫步的操演，验证了战备能量。透过画面可以看到，美军陆战队第1陆战队的航空联队表示，这个联队在上个月在冲绳的普天间基地，俗称的大象漫步的大规模密集队形起飞与疏散训练，验证了各单位的战备能量。那么现在菲律宾是不是还想有动作呢？提升海上监控能力，菲律宾寻求日本自卫队移转2手巡逻机。解放军今天呢，在11月30号的这一天，在南海实弹射击演练，珠海海事局发布航行警告了。那么就说这个实弹射击禁止驶入。解放军在南部战区位于中国的黄岩岛领海的领空以及周边的区域，也组织了战备警巡，甚至中国军警常态化的巡航，强化黄岩岛的管控。那么中国的动作是一直不断的。我们就要来请教一下邱委员，现在大陆再提起这个琉球，是不是要故意揭日本的疮疤呢？不是大陆提起，而是你高市，你去扯旧金山合约，然后又去扯台湾地位未定论。依照联合国2758决议文，没有台湾地位未定论。波茨坦公告、开罗宣言、日本天皇的降书，清清楚楚，没有什么台湾地位未定论。台湾当时就是归还给中国，但是却引起了另外一个争议的问题呀。旧金山合约里面最严重的是琉球地位未定论。1879年，人家那时候的琉球好好的一个独立的海外乐园的王国，结果你日本军队就去攻占了琉球，把人家国王给废黜，把人家的国家给占领，然后改名冲绳县，还意犹未尽，还继续军队北上，要准备要打台湾，还在现在的鹅銮鼻那个地方登陆。结果后来当时满清政府派了沈葆桢带部队过来，就日本一看，哇，沈葆桢的部队比日本军队强大，然后就灰溜溜的就溜走了。所以台南才有一载京城嘛。
我们现在在台湾才有很多像左营啊、柳营啊，这些都是当时大家这个驻兵的所在地。好，到了二战结束以后，照理讲，联合国那时候说琉球由中美两个国家共管，但是刚才聂教授也说了，那时候中国大陆正好在内战，所以根本没有人有时间去管到琉球，所以变成美国在接管，美国在托管。结果在1972年，美国就把琉球就把它给了日本啊，这也是违反国际法的啊。所以要追究起来的话，那1972年的那一场国际法的公案，琉球确确实实它的法定地位是未定的。所以如果中国真的要打所谓的琉球牌，那日本绝对是吃亏的。那接着我再讲1945年冲绳保卫战，结果整个琉球那时候日本已经改名叫冲绳，当时的指挥官是中将师团长叫刘老板，不但在琉球上面的军队10万人全部玉碎，都是自杀，连琉球的居民几十万，把他逼他们自己跳悬崖而死啊！代表效忠日本天皇啊！你今天还有人不要脸，还把当年的丑事拿出来讲。刘老板祭祀在靖国神社，高适就是崇拜刘老板。高适自己讲啊，他崇拜几个人呢？第一个刘老板啊，第二个神东特工队的创始人大西隆治郎啊，第三个就是日本天皇投降的时候，天皇的侍卫长阿兰维基，打过长沙会战的阿兰维基，当天也是切腹，他就崇拜这些人啊。问题是刘老板在琉球人的心中，他就是个刽子手，他就是个杀人不眨眼的刽子手。当年整个冲绳保卫战，让冲绳的军民几乎都是伤亡殆尽。很多琉球人私底下我遇到他们就跟我讲，他们就是不愿意再重蹈1945年的惨剧吧。所以才会有很多的琉球人要谈说他们要独立，他们要脱离日本，因为日本把琉球当什么？日本把琉球当成二等人啊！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琉球人、冲绳人在日本人、本岛人的心目中是什么地位。美国在日本的驻军有一半是在琉球，刚才讲的普天间基地、加手纳基地，你知道这些美国大兵在琉球干了多少的伤天害理的事情？贩毒、打架、酗酒、强奸，无恶不作啊！日本的司法不能办这些人啊，结果他一给美国人处理，到最后都是脱罪，重重拿起，轻轻放下，都没事。所以就琉球人来说，敢怒不敢言多少年了。所以你今天你高适完全没有见识，胡说八道，你回答野田佳彦，你就承认错，收回讲错的话就得了嘛。你不但把责任推给冈田众议员，你还去扯旧金山合约，才引出了琉球地位未定论，你不是自取其辱吗？好，我们持续来请教一下聂教授。我们想要请教您，就是你怎么看这个时候菲律宾还想要跟日本自卫队拿2手的巡逻机呢？OK， 我可不可以想回去回应一下这个琉球的事情是非常有趣。我想解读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也就是刚刚我讲到了旧金山合约，那是在1951年签，然后1952年生效。大家知不知道？这个所谓的另外一个叫美日间的冲绳返还协议，这个是在什么时候签的？1971年，刚刚讲的1972年。还给日本，你知道这两个时间什么时间？先想一下，51和52，刚好是国共内战分手之后，还在两边敌对，到底谁要拿回河山的这个时候。第二次是联合国刚好呢决议了，给了我们这个所谓的对岸中华人民共和国，而台湾退守的时候，都是在这两个时间。那旧金山合约的第3条有讲到琉球，这非常重要。他讲那时候的确是未定论，因为那时候就是因为它属于中国吗？还是日本吗？的确有点模糊。可是
1971年的时候，因为72年的时候，就是因为中华民国当时呢还有这个能量去 hold 住的时候就退掉了。为什么？这就是美国的决定。其实我觉得啊，你要身临其境才会知道。我不知道有多少人去过琉球，我去过2011、2012、13，因为我去琉球大学讲座，我去琉球商会去请我演讲，讲文创。我现在重点是他们会招待我在很多地方，他们的真正深入文化不是光旅游哦，文化人会告诉你，我们并不认同日本。而有一首歌非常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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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你知道这首歌吗？它是琉球歌，他们每次说被日本人唱的时候，他们就不认同这是日本该唱的歌。所以琉球有很多，甚至有台湾的原住民在那开的卡拉 OK 等等的。我要跟各位报告，你去了就会知道哈。而且我还要讲一个更重要的是，我们讲它强调它是为什么叫中国藩属，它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城叫都城，那是从15世纪到19叫首里。可首里你知道发生一件大事，烧了好几次，在2019年全烧掉。8栋哦，像这次这个鸿福院不是烧8栋烧7栋，8栋都烧光，很惨。他现在重建到2016年正殿要把它做好。我想为什么要烧，我都怀疑，因为所有人到那边说，这跟中国的城庙很像，它盖的都是红柱红瓦，这就是中国的景象，就是明朝的时候所盖的中国是他们的藩属是完全是到中国朝贡的。在那个年代，你说它是日本，绝对不是，就是中国。所以中国讲出了过去的那个年代，中国藩属那是绝对的。你只要知道手里全是红色。请问日本是红色代表吗？不是。那讲不好听点，这个完全它盖的方就是中国字，所以它现在是一个大家的遗产，大家知道。那你刚刚讲好，那我们最后讲啊，这个时间有限，菲律宾这个事情说不好听点，菲律宾因为你今天还要看哪一个这个是杜特地还是马可斯来执政啊？因为有一个是亲中，一个是反中嘛哈。那么基本上呢，现在还在任的这一位的马，对不对？很清楚的嘛，他也知道，那么南海的问题一堆因为也预怕这个中国势力之强大，中国武器之精良，而且他所有的好多次的所谓意识的精准打击在南海的地方，其实他们是很恐慌、很害怕的。但你要知道，只要抗中的这一群，他就会怎么样？想要有一些防卫的想法，但是他的资本财也不够，他的能量不够，他只好觉得日本是一个算以前的资本国，会向他买，这是合理的。可是我觉得这些都是多余的，没有必要啊。就像台湾，我说实在，1.2兆还要去协防菲律宾，又花1.2兆军备，我觉得这是很可怕的，对台湾经济的重伤，以及根本我从某个角度是自不量力的做法。因为对岸你只要去研究它的空海路，连它的第6代战机。接这个36，那沈飞的街舞都要出现。请问我们花了这么多钱，做了这么战力，有什么用？也就是刚才主任讲的，菲律宾去做这个动作，我觉得是 nonsense， 就是无意义的。好，我们持续来请教一下舰长，要问一下关于军事方面的，您怎么看这个解放军用这个超视距的打击针对岛礁作战这件事情呢？其实最近啊，因为中日的这个冲突嘛，就双方都有很多的愤青。好比说，日本有人说他们要把这个福建舰击沉，那包含这个节目当然也有看到，也有中国的人说我们要怎么样去攻击日本，第一是什么，第二是什么，第三是什么？以我从军事观点看，这些都是无稽之谈。我连觉得去批评他们都没有什么意义，这都是一些妄想。中国永远不会去打日本，除非日本先打中国，这是一个。第二个。整个中国在西太平洋因为西太平洋它的对手不是日本，不是韩国，更不是台湾，它摆的是美国。西太平洋，美国因为一直有航空母舰，它仍然还是它最大的一个力量。那以前就在1996年的那时候吧，因为航空母舰一来，解放军就往退，他就知道说，我们想要把在航空母舰这个方面追过美国是有一定的难度的。那怎么办？我们先能做什么时候呢？他就是做了一个拒止战争。所谓拒止战争，就我举个例子这里有一个地或者一个海洋，我打不过你，那我怎么办？我不跟你打，我就退回来。好比说我们是一个防守的城墙，对不对？如果我今天军力很强，侵略军来的时候，我派了我的军开了城门出去跟你去对打，那我现在知道你的军队比较强，我不跟你打，我门一关，我在所有的城墙上面架起很长程的弓箭手。这就是中国的它的关系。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它最近这几年无论是鹰击飞弹、东风飞弹，这个发展之迅速是举世无双，全世界没有一个国家像这种打的高超音速飞弹、极音速飞弹，然后贴着海的去打所有这种进来的这船航母。美国已经说了，它到2030年之前，它没有办法逆转。以目前的形势来看，2030年之后，它也没办法逆转。但是这就是中国的战略。
我不派军队跟你去打，但是我把这里整个净空，我打不过你，我不用，你也不要进来。当这里变净空的时候，不就是对我的防卫的一个确保了吗？对不对？这就是整个中国的一个战术。也许有一天，中国的军力已经超越了美国了，可以一直打到美国的东岸去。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中国人的和平的个性，他不会去的。好比说这个太平洋这么大，我常听到人家说突破第一岛链，突破第二岛链。各位，你突破第二岛链你要干嘛？你要把那个海洋一划，这是我们中国的吗？那不可能，那是公海啊，那水多深啊，你要去那里做什么？所以突破什么岛链，对我而言，那都是一些战略专家在这里讲的一些名词。中国大陆就是不会去这么做，所以他也不会去打日本，他也不会去打美国。但是你不要来干扰我们的事，台湾是我们中国的内战。台湾不是一个主权国家，如果是主权国家，它在联合国它会有一个席次的，你知道吧？所以你任何人来去干扰这个事情，两岸目前的状况是内战的休战状态，任何一个国家进来干扰，都犯了侵略罪。不要说美国，连日本都一样，大家去查一查国际法就会知道。所以，愤青讲的话，大家可以不必理会。中国是一个战略定力非常稳的一个国家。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带您继续讨论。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韵晨。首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韵晨好，各位朋友好，以及我们的台大政治系教授左正东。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现在来看到中日关系都还没有和缓了，现在中方撤出的底线就是要高市来撤回言论了吗？我们来看到这个中国驻日本大使，他也特别在人民日报撰文呢，说呢高市单方面的发起破坏性行为，误判形势。避逆潮流，撞上南墙，任何诡谲狡辩的言辞呢，都是自欺欺人，不可以过关呢。他坚持要撤回这个涉台的错误言论，但是日本方面呢，也要求中国要道歉呢。我们来看到这个是日本大阪府议会通过了决议，说呢要求要这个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进来道歉，因为他之前有这个斩首说哈，所以呢他说中日关系呢绝对无法坐视不管。好，但是啊，在这个中日这么紧张的情况之下呢，日本国角他竟然拿了一个最后日本兵的照片去合影，哇，引发了一个很大的争议哦。我们来看到这个日本国角是三山勋的合影，他呢是手拿这个日本二战最后日本兵小野田宽郎的卡片，在这边好来一起合照。结果啊，这一篇贴文呢就被微博的千万的追踪者呢去转载，现在呢这件事情呢，这个青训学院呢也表示歉意了。他们说他们是十分重视中国球迷，没有这个冒犯之意。但是现在很多的中国媒体也报道了说啊，日本国内呢也发起了这个反高市的一个风潮。我们来看到像是周末的这个东京闹区呢，有日本的民众呢就自发性的组织起了抗议行为，大喊反对战争，打倒高市，并且呢这个行为呢也登上了这个百度热搜啊，很多人呢都对于这个日本首相高市早苗近期发表的这个涉台言论呢，认为很紧绷，导致呢日本的各地的集会抗议的活动不断的接连，甚至啊日媒呢也有一个社论呢，说呢现在高市开始甩锅，高市首相甩锅推责解决不了问题，这个是日本每日新闻在11月28号的社论。那么前首相石破茂更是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嘛，他说啊，被警戒或许对政治人物而言是件好事，不过如果这是由于错误的认知导致的警戒，那就不是好事了。不做出合理解释的话呢，对日本利益没有好处。他还说啊，处理日中关系绝对不能感情用事。你敢说自己的家里没有任何一件中国制造的东西吗？好，中日的关系确实在经济上面是密不可分的啦，尤其现在啊，很多个航班都被取消了嘛。
中国的航空公司呢，正在大幅削减12月飞往日本的航班，已经取消900多个航班了。其中呢，关西机场损失最惨重，有626个入境航班被取消。好，现在呢，这个北海道也是一个旅游的旺季嘛，结果呢，很多的酒店啊，在5天内也都出现了一个大规模的退订，而且这个趋势是没有缓和的哦。那现在呢，日本的经济状况也不是很好啦。我们来看到日本债务呢，已经高达了 GDP 250% 以上，是在发展国家位居首位耶。因为经济长期低迷，实施低利率在 0.3% 左右，还息压力小。最近呢，30年国债利率大幅攀升至 3% 以上，几乎呢跟美国国债利率持平了。而现在呢，高市是不是要转移注意力呢？年底要大规模的去增发国债，但是引发了市场担忧。现在呢，新一轮的这个经济刺激方案呢，日本打算要提供资金，预计要发11.7兆日元、2.25兆台币的国债，来覆盖大规模经济政策带来的出口支缺。但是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就说了，这个2026年日本的财政赤字状况呢，恐怕将会进一步的恶化。好，我们来看到现在日本的经济这么的不好，那它还有什么筹码去跟中国来进行长期对抗呢？我们来请教永明教授。高市有关于台湾有事的发言，从11月7号到现在已经快超过3个礼拜了哈。我可能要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其实不是很复杂，因为他11月7号的发言2个部分，他第一个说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那这个是安倍之前在退下首相的时候讲的，也就是台湾发生战就等同日本的战争。那过去从安倍一直到前面那个石破茂，其实都是在准备撤侨，而且他们做的就是法律上、设施上、政策上都在准备。那为什么高市一上来被视为女安倍讲的这个第一段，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然后呢，就接下来是会造成日本的存亡危机事态，所以台湾有事，台海发生战争会造成日本的存亡危机事态。各位，这个段落其实在日本内部就到此为止，也就是说，他们碰到很多的这些民调，比如说富士电视台就直接问高市有关于台湾有事会造成日本的存立危机事态，也就是存亡危机事态，你赞不赞成？有70%的人表示赞成，然后呢，读卖新闻是65%那这个当然有机构效应，共同社做的比较平衡的而且他问的就比较平衡，有48%赞成，44%反对。但是各位，这个事情为什么北京这么生气？除了前面这个部分，因为牵扯到台湾问题，还有后面这一个部分，那就牵扯到日本出兵。因为存亡危机事态在当时的质询当中，前面在问那个安保3法，这存亡危机事态其实是安保3法2015年日本人整个建构，然后在这里面写下的一个字句。那因此，如果造成日本的存亡危机事态，其实要启动好多具体的作为包含在冲绳、九州的军港以及一些军事设施马上要动员这个是法里面写得很清楚的，而也就是表示说他可能会出兵。当然，当时的安保3法写的是要出兵协助美国也就是说他要把美国如果介入到日本以外，特别是台海战争，日本怎么样去找一个法律上的理由去帮助美军？那其实大部分都是后勤跟基地，就在这样子的一个法的架构当中，写了一个存亡危机事态，引集体自卫权可以出兵，因为不是日本本土受到攻击，那他出兵要有一个理由。日本是很讲求这个法治的所以呢，这个东西过去我们谈的时候都没有什么日本会跳过美日安保，跳过美军单独出兵到台海区域。那你单独出兵到台海区域，难道来打台湾吗？不是嘛，你一定是打解放军嘛。所以这个后面这一段往往在日本现在这两个礼拜以来的论述谈话当中就消失了，在他的民调也不提了。也就是说，其实安川高市的这个发言它是2个段落。第一个，台湾有事会造成日本的
存亡危机事态。哦，那很多底下的一些比较右翼啊，或者一些媒体人呢都喊着赞成，没有错啊，因为台湾如果被这个解放军拿走的话，我们的海上安全呐，以及整个第一岛链的战略啊，等等之类的，这些东西其实就代表着日本可能会跳出来变成这个美国的最大代理人。但第二个部分呢，他就讲到，因为存亡危机事态会牵扯到集体自卫权，所以呢，在他的谈话当中就隐含的、暗示的，日本会跳过美日安保，单独的出兵台海。那这个东西当然就让北京这边感受到，这是不是军国主义复活？因为如果今天是石破茂讲这个话他可能会说，你到底法律读懂了没有？但是今天高市过去16个月去过5次靖国神社，30年来他是非常的右倾保守，所以他的观点就代表着日本的保守派右翼的一个接下来的战略布局。然后我们现在都看到了，他要去修改非核三原则，他要去提高整个国防预算跟这个军购，他要去强化美日安保，他要去在东亚做美国的最大代理人，而且不排除单独的出兵。那这两个部分我觉得其实对北京而言，一个是台湾问题，一个是日本出兵。台湾问题牵扯到的领土主权，对北京而言，然后呢，对这个日本出兵呢，当然就想到过去战争以及一直以来在这个所谓的历史问题上，以及日本是不是真的就会所谓的军国主义复活了？所以中国方面当然是没有办法接受，一定要他去撤回言论嘛。我们来请教左老师。好，那当然，其实这一波里头，一个本来有的这个转机，就是在这个野田佳彦质询高市的时候，他问到就是说，到底你这一次的讲话跟以前的这个情况，是不是有什么不同？那高市当然又说了，就是说一切都要按具体的情况来做决定。这一部分结果这个野田佳彦就说，哎呀，这表示他已经撤回了。但是没有想到，在这个答询里头呢，其实高市还说了，就是说台湾的地位，日本没有办法去判断。那这个其实就是所谓被认为说又这个等于是又重提了所谓的台湾地位未定论，或者它根据的是来自于旧金山合约，而不是中日建交公报那么这个部分其实就让大陆呢其实更加的恼火。本来是要熄火的，结果呢，本来这个又好像又这个火上提油提油救火。那当然，整体来讲，这我认为这是这一波为什么它又这个看起来这个冲突又加剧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背景。当然，第二个也是看到，就是说日本的自民党，比如像这个石破茂前首相，他就表示说高市这个讲话呢，似乎就是说对于日本是不利的那当然，大陆也觉得这也是大陆可以去施压日本的一个机会，这是。我认为就是从日本的，就是大陆的这个外交的种种举措，当然除了是要就是维护或者是加强它的既有的主张之外，它主要的一个目标还是日本的国内政治。那但是我们也注意到，就是说日本的国内政治其实也有对高市有利的发展，是什么？就是最近在星期五的时候，3个原来离开维新会的这个议员重新加入了这个自民党的党团，所以使得高市呢得到了这个过半数的议员的席次。那这个其实在石破茂时代没有办法，是石破茂没有的条件，他现在做到了。所以看起来他好像也因为这一波的冲突，他也获利了。所以双方看起来又会僵持在那儿，他又不太可能马上退下去。虽然川普看起来是有要求他建议他说，是不是大家一起来努力根据日经新闻的报道说，双方要共同来努力安抚中国大陆，把这个事情能够顺利的解决。但是高市他内部的这种变化，日本国内政治的变化，就会给他一个新的支撑。当然，我认为在这样子一个背景下，大陆当然就不会手软嘛，所以这一波这个经济制裁就会不断的持续加温。现在连演唱会啦，连青年交流啊，这些通通都喊卡。那当然，大家就会一方面，但有的人就会觉得是说，这个的确那日本的这一波看起来对大陆的冲击，就是说挑战了中国大陆的红线，对大陆应该下重手。但也有一些人就会去思考说，这个是不是会产生一些反效果？我觉得其实大陆也有一些人开始在思考，比如像胡锡进最近就谈到说，制裁是应该的，
但是有一些制裁的做法是不是可以更精致一些？比如像就是他的这个日本的一个歌手在上海唱到一半，突然就让他还没唱完歌就把他请下来。那我觉得大陆的网友其实还是蛮多元的，就看这个意见，看这个情况。有各种不同的想法，那同时其实也有人谈到，就是说像南华早报就报道说，像青年交流，本来它的高峰其实在11、12月，现在好像很多的活动也喊停了。但是日本的青年人，特别是在这个18岁、29岁这个阶段，是日本国民里头最对大陆的好感最高的这一群。那如果你这个时候砍咖了，是不是反而会影响到未来长期间这个中日关系，或者大陆对日本这个就是跟日本之间交往的一个社会基础？所以我觉得也是有这些反省同时的存在，就到底怎么样能够去把这个事情能够圆满的收场，能够这个维持大陆的这个立场，加强大陆的这个论述，但是一方面呢又不会伤害到中日关系一个长久的一个交流的。对，我觉得其实还是有很多的想法在里头。好，舰长你怎么看呢？有关于解放军报特别提到日本含糊其辞，然后其实这样做并无法蒙混过关啊。那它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回溯到1972年9月29号，中国以及日本所发表的联合声明，一开始就谈到了中日两国其实是一衣带水的邻邦，有着悠久的以及传统友好的一个历史啊。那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我们再回溯一下历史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说有关于波茨坦公告的部分。波茨坦公告明确的规定，日本呢完全解除武装，不再维持它可能重新武装的一个工业啊。那现在呢，我们看到的也就是高市早苗仗势着他即将获得，例如说12式改，或者这种由攻击地面的武器，或者是即将获得美国的战斧巡弋飞弹。那还有包括他日本也现在正在打造中的也就是大型的伯克级的一个就是神盾驱逐舰啊。那这种种呢，其实也就是让高市早苗这么有底气啊。但是我们回到说，这个大阪府的议会要求中国大陆驻大阪的总领事道歉啊，其实这根本就是倒果为因。如果你高市早苗不讲那些话的话，我请问一下，这个大阪的总领事其实他驻日非常久，那他也是个日本通啊，他会做出那种言论吗？那当然是不会啦。所以我们讲到说，刚刚提到说有关于这个1972年的联合声明，1978年还有中日的和平友好条约，以及2008年的中日关于全面推进战略互惠的一个联合声明，里面完全都再三的提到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啊，那其实和日本政府同意在互相尊重主权和领土完整、互不侵犯、互不干涉内政。我们想一想，这个是他们的一个共同声明的内容，但是高市早苗完全违反了这些内容啊。那至于说现在高市早苗来面对了日本的困境，其实这个困境并不是由现在中国大陆的种种举措而造成的，是之前就已经造成了。那日本现在的债务到底有多高啊？我们看到啊，其实我们大家常常在讨论美国的债务啊，可是美国的债务其实并不像日本的债务。其实日本的债务呢，截至目前为止已经达到 GDP 的240%了。那也就是说啊，它这么高的一个债务，那它现在还要不断的举债，所以现在有一种说法，也就是日币跟台币1比160，那个即将会实现了对不起，日币跟美元那1比160即将会实现。那所以大家都在等这一个状况，可是这一个状况反映的也就是日本内部它的一个物价飞涨，然后这个跟中国大陆一点关系都没有，是你这么多年来的政府
其实都没有办法振兴经济。好，我们来提到刚刚就是高市，他还是坚持原本的说法嘛，没有道歉。而现在央视甚至报道啊，说呢，其实高市呢，他想要去争取其他国家的支持，来缓解这次的摩擦哈。这个呢是这个央视的报道说呢，日本显然呢拥有的筹码更少。尽管日本试图争取美国和其他国家支持，但显然是无法从根本上去化解持续扩大的外交摩擦。而现在甚至说呢，日本政府拍板要来补充预算哦，这个防卫支出呢有望去兑现日向高市的承诺，因为他向美国去承诺说要来达标嘛。那现在这个日本防卫预算呢，说2022年底制定的国家安全保障战略呢，载明了说目标是在2027年度，包括了相关经费呢要达到2022年度 GDP 的2%，约11兆美元。现在呢渴望达标了。另外呢，日本也有计划啊，说要来新建这个特种作战旅，目标呢是在2025财年前提前实现这个2% 的计划，并且呢，在这个陆上自卫队呢现有的精锐作战力量呢组成一个新的作战旅。分析认为，这一项新增旅级部队呢，将成为日本防卫战略外向转型的一个重要支撑，为区域安全稳定呢带来一个复杂的影响。好，但是呢，你去增加这个支出来，似乎让这个川普比较高兴一点。但是日本民众呢，对于这个美日关系的这个民调呢，竟然是创下新低哦。我们来看到啊，这个是根据日本内阁府最新公布的外交舆论调查速报，显示呢，日本人对于日美关系的正面评价是明显下滑的，良好或者是还算良好的比例呢，合计是为70.8%，较去年调查是大幅下降了14.7%哦，是创下自2008年以来的一个低点。那对此呢，外务省说呢，这个影响的因素是难以一概而论的，因为或许也还有关税啊等等的。好，另外呢，我们来看到啊，这个驻日美军呢也是持续的在这个日本这边来进行一些操演。大家看到这个是一个大象走路的画面。好，这是第1陆战队航空联队指出呢，这一项呢演训不仅能够让官兵持续的经济专业技能，透过展示武力，也可以去有效的吓阻区域威胁，促进印太地区的和平稳定。另外呢，驻冲绳的美军也有一个迁址计划哈，打算呢要在北侧填海造陆。这个是日本持续进行的这个驻冲绳美军普天间基地的一个迁址工程。防卫省近日冲绳县编辑谷地区的北侧呢，首度投入沙土到由2023年由中央代替县政府批准工程的一个海域。但是啊，我们来看到中国解放军呢，他的态度也是相当的强硬的哦，甚至还说了中国人民不答应，中国军队不答应。这个是解放军报说的，说妄图重走军国主义老路，将别国领土视为本国生存条件的荒谬逻辑和行径，中国人民不答应，中国的军队也不答应。同时呢，渤海地区呢，大陆的演习也还在持续的进行。好，根据中国海事局的网站消息，葫芦岛海事局发布了航行警告，11月30号的5点到9点呢，渤海部分区域来进行一个军事演习。而这个时候呢，共军跟海警呢也还在黄岩岛来巡逻，称呢是要强化管控。而现在澳洲智库也说了，说中国的解放军啊，哇塞，军力是不断的在上升呢。根据这个亚洲实力指数报告显示呢，中国正是迅速缩小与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军事力量差距。到2025年，美军在军事能力方面领先优势仅为2017年的2/3啊。另外来看到啊，这个中共最强的一个这个福建舰啊，当然就是一个非常一个指标性的一个军事武力了。我们来看到啊，这个它的这个电磁弹射呢，已经成功完成了多型的舰载机的零故障弹射哦，零故障不仅证明了弹射系统与航母动力还有舰载机的完美配合，而作为电磁弹射技术的一个后来者，中国已经在这个方面呢是完全超越了美国。好，来看到中国的这个军事硬底气啊，加上呢这个日方跟这个中国的这个美国的关系不太好，那我们来看到这个高市他还有这样子的筹码去跟中国长期抗争吗？永明教授，我们就是上礼拜看到嘛，川普打电话给习近平，我们这个中美协议的部分，农产品、芬太尼还有许多的东西，是不是往前推进？你跟这个日本之间的问题我看到了，我会帮你打个电话。果然，他第2天就通知日本，
他会跟高市通话。他跟习近平谈了1个半小时，跟高市只讲了20分钟。然后呢，《华尔街日报》就出来说，川普在敲打高市，说你不要因为台湾问题跟中国搞得那么僵。但是川普没有要高市撤回发言，我觉得川普有一点为德不足哈，他以为这种是一种交易，因为他就是一个自认为的大交易家，我真的觉得他在做一个交易。可是呢，这样子的一个整个过程呢，让国际社会、让日本社会也都看到了，所以日本的右翼保守派，我把它就叫日本青鸟啊，日本黑熊部队啊，因为日本最近熊很多嘛。所以呢，就突然有点恐慌、挫折感。这老大哥居然不支持我，我不是你美日安保最忠实的伙伴，我不是你最主要的代理人，你不是才来跟我们高市在那边，他像小鸟依人一样支持了你，结果你在这个问题上你不支持我日本。那问题是我刚刚讲的，你谈到台湾问题，川普重视台湾问题吗？他讲过，距离遥远。然后你谈到日本出兵，美国都觉得啊，你怎么会突然蹦出这样的一个过去？不是帮助我，那至于我会不会，我越来越倾向我不会了。所以呢，美国在这个态度已经给全世界都了解。那韩国在第一时间也这个保持跟日本的距离。你看俄罗斯更进一步往前推，那只有那新加坡的黄群才在第一时间，他说要放下中日，要放下历史恩怨。中日放下历史恩怨，然后他说欢迎日本在区域的安全角色。我觉得黄群才还是跟李氏父子出身以及整个成长不一样，他还是非常西方的这种思维。那台湾这边呢，我们台湾有没有高兴？台湾有事发生战争，日本的自卫队会来帮助台湾啊！我跟你讲这个话，我以前做日本研究。多少台湾人在一厢情愿以为说这20年来都会认为如此，但是事实上完全不是如此。整个现代你都知道验证了吧？我们被当作一个工具嘛，被当作一个理由。我们基本上其实被当作一个战场啊。然后呢，从来日本不会这么做，也不可能这么做。自卫队现在的人员士气，你知道他花了好多钱。每个礼拜在日本电视节目做这种公关节目、自入性行销，没有人要做自卫官、自卫队。然后呢，现在他就算预算加倍，也不过是450亿美元变成900亿美元，而解放军的预算是多少？3000亿美元。那在士气上，在一个大国崛起上，中国解放军的这个士气跟装备，大家现在都看得很清楚。美国都采取战略收缩了。那日本的自卫队，你能够去鸡蛋碰石头吗？所以在日本的自卫队，在我们所了解到的一些安全研究的这些专家们，其实都觉得哇，这个话讲得太冒进了。可是，在现在日本的整个民粹的政治影响之下，我觉得高市不会收回。一方面，他是现在民调高，为什么要收回？一收回就等于就打了一个挫折，然后呢就被认为说你没有做好。那第二个是。其实他还是有一些他右翼的这个想法，接下来我要推动的非核三原则的这些作为。那我觉得其实现在日本为什么会在对于中国以及这些氛围上这么的，特别在网络上以及在年轻人反中氛围很明显，那一种焦虑感以及一种优越感的受挫。那同时看到中国大陆快速的崛起，而美国中美之间的这个军事平衡、实力的这种产生的这种变化。那他自己有焦虑感，因为他过去一直认为自己是西方的一个最重要的成员之一，在亚洲的代表，而中国是落后的亚洲的一国，所以他那种优越感跟就是焦虑感的交错之下，那当然最近又发生一些事情，比如说在日本的中国观光客，或者是在苏州的日本的小男孩被刺杀等等之类这些不幸的事件，使得日本整个氛围对中国的态度都是比较负面。那高市就用这种民粹的方式引台湾的议题讲了一个是根本不可能会做得到的，结果还招来川普的敲打。我觉得他真的应该去撤回这个发言，因为日本政治人物撤回发言是常有的事嘛。
为你自己的国家利益，为接下来的经济，也为你最重要，你自己讲最重要的邻国关系之一，中日关系，建议你真的就撤回发言吧。好，说到这个军备，我们来请教这个吕舰长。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日本呢，其实是在美国的不断的策动，而且日本自己也想要变成一个正常国家的这个双重的原因结合之下，然后他就做了非常多的武器的一个精进啊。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张图，也就是他们要做这个有关于滑空型的这一个飞弹啊，滑空型其实就是我们看到的东风17的这种乘波体的飞弹。那这种乘波体的飞弹呢，它可以做多次的打击，而且它可以改变目标。那另外我们看到这边呢，也是日本它正在研发这个超音速冲压发动机的这种飞弹啊。那这几种飞弹呢，其实它都要透过太空来进行太空的卫星来进行导引啊。那它到底什么时候会服役呢？我们刚刚讲到的两种构型啊，第一种构型呢比较简单的，它会在2026，也就是明年，也就是乘波体的那个构型，它就要即将入列啊。那另外一个比较难的，它会在后年。那另外，我刚刚还特别提到了有关于鸟海号，那他们在出发之前，也就是9月26号出发之前，那他们要去加装这一个战斧巡弋飞弹的时候，他们已经做过训练了啊。那在这种种呢，其实反映在日本的 GDP 上面啊，我们就可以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国防预算是节节高升，而且是突然陡升的。那对比其他国家而言呢，其实日本在这么多年来，因为它的和平宪法哦，其实它的改变并不大。那改变最大的两个国家，第一个是正在打仗中的俄罗斯，第二个也就是它的战略不断收缩，而且它经济无法支撑的美国。其他我们讲到的，无论是英国、法国，或者是中国大陆，其实它的增幅都并不大。那至于说我们谈到说对于美国的喜好度的话，那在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如果说觉得不错的，以及觉得不好的，那刚刚主持人都告诉我们了。可是同一份报告里面还有应对中国的，那也就是说，他觉得说不错的，其实只有13.3%。也就是日本，它整个的一个民调的结果是如此。那他觉得不好，也就是包含不好以及觉得不太好的，其实占了86.4%啊。那也就是说，现在的日本的整体的状况，其实社会上对于亲美依然未变，但是对于中国方面，其实比较排斥。好，接下来我们请教左老师。好，其实我看现在双方中国大陆跟日本都各自在这个找朋友，各自这个诉求于国际社会。当然，双方第一个较劲的地方是联合国嘛。那现在其实不只是在多边的场域，在双边的场域也是如此。看大陆这个外长王毅最近接连跟这个法国的总统的这个国安顾问博纳通话，然后又接见了这个英国首相他的这个国安顾问鲍威尔。那你看他们大陆这个外交部的发布的这个新闻稿里头，但王毅都跟这两位谈了日本的问题，就是他把这个日本的问题不再仅限于在中日关系，而是在国际上去讨论这个，来诉求于来争取更多的这种其他国家的支持。那这里头我们也看到法国的表态是非常积极的哦。法国的这个就是法国总统的顾问博纳，他就说法国呢理解中国大陆对于台湾的这个什么正当的主张。这个话跟川普讲的有点像哈，当然他加了一个正当啦，就是他说理解其实又有一点肯定的这个味道，但当然他也不是就是也不是说我就支持你，但是呢他是偏向于支持那个概念啊，偏向于肯定的概念。所以那伯纳这句话其实很重要，因为伯纳在他的这个讲话里头呢，他也讲到了，就是说法国是长期奉行一个中国。那王毅当然讲了这个台湾，也讲了日本。那相对来说，英国这个部分就比较简单，鲍威尔就只是双方
简述了一下双方各自的一个主张。那所以法国的这个国安顾问啊，他的跟王毅的对话呢，就被很多媒体外媒就报道，认为说法国跟中国大陆就越走越近。他们用的标题叫什么？就是相互支持彼此的核心利益啊。他的用语是认为说台湾问题是大陆的核心利益，所以呢，法国跟中国大陆应该在彼此核心利益上都相互支持，这是王毅的期待，但是被很多媒体报道出来。那当然，我觉得看到英国的表态，就看到另外一方面，日本争取的国际朋友是谁？现在比较最近这2天看到就是澳洲跟纽西兰，因为他们都要跟日本买那个叫做最上级的护卫舰，因为这个是双方其实好几年前就开始的这个采购。那主要是说要发展新型的这个护卫舰，然后以日本的最上级护卫舰作为原型。那但是其实这些外交上的这些角力啊，其实当然最主要的还是核心在日本周围的这些军事活动，就是到底日本周围这些军事活动会开展到什么程度？那大陆要怎么去因应这样子的一个军事活动？这个当然关键最后还是在美国。所以其实这些朋友最后也都是看川普的这个决定。